大家早晨，一年容易又中秋啦，今日眨下眼就是农历的8月14日迎月了，在这里祝所有的香港人都能够中秋节快乐，团团圆圆。不过说回头，中秋的秋字我上次讲了下面一个心就是愁，很多人都觉得啲诗人墨客咧，总把呢个秋天咧作为一个愁绪嘅形容。咁亦都有啲人啊，啲歌仔唱过啦，秋愁百般重，欲尽岁香都已无从。咁究竟系咪咧咁样？咁我临床睇我喺香港又唔系嘅。香港喺秋天嘅时候咧，精神嘅问题应该好啲。只不过今年咧特别啲啦，今年啊社会好多动荡啦，眨下眼就三个几月啦。咁呢個中秋過成點咧？大家拭目以待啦。嗱，咁早兩日咧講一講啦，就係話係9月10日咧，就係世界嘅防止自殺日。咁點解有呢個日子嘅出現咧？就係原來咧，我哋全世界每40秒鐘咧，就有一個人自殺死亡嘅。咁所以咧係值得我哋全人類嘅相當注意。咁香港大學嘅賽馬會防止自殺嘅研究中心咧，就發布咗。2018年的香港的自殺率，就是其實有好一點的，10萬人之中呢是有 12.2 而已，就比2017年呢 12.8 低一點的，尤其是在年輕人呢，由這個2017年的 10.4 10萬人 10.4 跌到去10萬人的 9.5 的，低了很多。其實整體來說加上年齡的調整，我們的整體的自殺率是低過10萬低過9的，比世界的平均10是低的，這個應該是我們可喜可賀的。不過就大家聽我早幾集在這裡講過，香港大學的公共衛生學院在7月初發布了一個研究，說這個抑鬱症已經成為一個疫症，抑鬱的指數去到 9.1，自殺的風險去到 4.6， 是創歷年的新高。我很擔心呢，到2019年的數字會有些不同。雖然呢，就香港大學的賽馬會防止自殺中心和香港大學的公共衛生學院在不同時間做的這個研究，還有呢他們的方法也都不同，可能會有不同的分別的差別的，但是看到的情況呢，我們大家都會有一個很簡單的想法，就是由於社會的動盪，即是社會不安，各行各業受影響，經濟民生，或者甚至交通樣樣都影響到人的情緒的話呢，我們估計這個當然我不希望是準，我們估計呢今年的自殺率呢是應該會高過2018年的，這個是一個即是合理的推測邏輯的推斷。那就在我們未得到這個即實際上的數字之前，我想不要等到數字出，不要等到高了很多才什麼，是吧？我們要做一些功夫了。在這個即叫做香港這麼多年未試過的社會動盪的時候，我們應該就互相關懷，尤其是我們中國人這個中秋節，這個即除了農曆新年之外，我覺得是最大的喜慶的日子呢，我們中國人最珍而重之的就是團圓，一家團圓，開開心心的生活。那呢就為什麼人會自殺呢？當然自殺的原因相當之複雜的，例如有精神病啦，精神病的比率是高的，或者沒人理，或者自己覺得孤單寂寞，或者有些事情做不到，覺得很失敗，相當複雜的。但是有一個重要的去防止自殺的方法，就是大家多些關懷身邊的人，無論家人也好，同事也好，朋友也好，見到他的情緒不好的時候，不妨留他傾下偈，看看他有什麼事，個人不開心，或者有什麼事解決不到，這樣。當然你不是專業，你未必，如果他真的有些嚴重的事幹，例如有情緒的問題或者精神的問題，你未必可以解決到的。但是你聽了之後，第一你知道他在想什麼，第二你知道需不需要幫手。有幾樣東西在這裡大家提一提，大家如果發覺身邊的人有幾個特徵，大家就要想一下了。第一，他
佢同平常嘅表現係完全唔同。所謂判若兩人，佢成日笑笑口同你啊嘻哈傾偈嘅呢排啊沉寂無聲，匿埋喺耳角，有時或者甚至見到佢飲泣流眼淚喊啊，咁你要小心啦。第二，平時做嘢好有心機嘅，突然間乜都唔想做啊，正常翻工嘅時候都唔翻啊。最嚴重就係咩咧？而家最興啲手機啦嚇，咁啊會留翻一啲啊，我哋叫做信息啊。我覺得啊，呢個世界都好似冇乜意義啊，或者呢個世界真係唔公義啦，啊，我都唔想喺度啦，或者之類嘅嘢咧。嗱，呢個係一個即係自殺嘅強烈嘅信息嚟嘅。咁如果遇到呢啲嘅情況之下咧，我哋作為朋友、家人或者同事咧，就唔可以掉以輕心噶啦。嚇，咁如果可以揾到佢出嚟傾咧，最好啦。問下點解呢排情緒如何啊？不過我哋最好聆聽多啲。就唔好俾咁多意見，你咁咪得咯，使乜諗唔開啊？或者啊咁樣使乜傻咁傻啊？想死呢啲唔係幫到佢嘅方法嚟嘅。聆聽下佢嘅問題喺邊度？如果自己幫佢解決到嘅呢個最好啦。如果咦喂唔係喎，佢講啲嘢我哋都解決唔到，或者佢個即係自殺嘅傾向都頗為嚴重喎。例如佢將佢最可中意嘅嘢，有啲人如果中意錢嘅，俾本銀行簿俾咗你同我打你，或者有啲寵物，或者有啲佢重珍而重之嘅物件交俾你咧。咁你要好小心咯，佢可能已經同你講拜拜嘅咯。咁如果咁嘅情況咧，就應該立刻請啲專業人士，包括臨床心理學家或者精神科醫生去急急睇。如果佢唔肯睇嘅話咧，就可以揾翻佢家庭醫生啦，佢熟嘅，帶佢睇下先。啊，家庭醫生評估咗之後咧，就可能快啲轉介去適當嘅專業人士去啊，幫佢做輔導又好，治療又好。啊，所謂啊，救人一命勝做七級浮屠啊！我想希望大家在这个人月团圆的中秋节里面开开心心过日子，不会有一些身边的人做一些自杀的行为。今天讲到这里，有机会再跟大家谈过，祝大家中秋快乐。